嗨，欢迎收听。今天呢，我们要来聊一个概念。这个概念搞不好会从根本上直接改变你看待世界还有解决问题的方式。好，我们就一起来探索看看，什么叫做底层逻辑。好，那我们就直接进入第一部分，为什么会越学越迷茫？我们就从一个我相信很多人在这个资讯爆炸的时代都非常有感的困扰开始聊起。你有没有想过一个问题啊？为什么我们学的越多，有时候，反而感觉越来越迷惘，越来越焦虑？就是说，我们上了那么多课，读了那么多书，但好像还是卡在原地，没办法真的改变什么。我们明明已经这么努力了，对吧？但为什么好像还是过不好这一生？其实原因可能比你想的还要简单。问题呀，它根本就不在于知识本身，而是在于我们缺少了所谓的底层逻辑。你想想看，我们可能知道一大堆的答案，一大堆的结论，但是对于事情运作的那个最根本的原则，也就是我们今天的主题——底层逻辑，我们可能完全不了解。我想，这才是问题真正的核心。好，第二部分来了。所以说呢，这个听起来很厉害的底层逻辑，它到底是什么东西呢？来，我们就把它拆开来，好好聊一聊。哇，这句话说的真的非常重，但也非常贴切。它很清楚地告诉我们，能够快速抓住问题核心的这个能力到底有多重要。我跟你说，人跟人之间最大的差别，往往不是努力，而是看事情能不能看到本质。这种洞察力啊，甚至可以说，它直接就决定了一个人的命运。所以啊，所谓的底层逻辑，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就像是盖房子的地基一样，是万物的基石。它就是那些藏在表面之下，不太会改变的基本规律。我们平常看到的所有现象了、方法了，其实全部都是建立在这个基础之上的。好，我们来看这个比较。这张图我觉得很有趣的地方在哪里？它很清楚地告诉我们一件事，我们常常会去追那些看起来很光鲜亮丽的表面知识，比方说最新的行销技巧啦，最潮的商业模式啦。但问题是，这些东西可能今年很红，明年就没人用了。真正能够让我们功力大增的，反而是那些看起来好像没什么用，但其实历久弥新的学问，像是历史、哲学。为什么？因为他们探讨的正是人性跟这个世界最根本的规律。OK， 第三部分，道与术的区别。为了更深入的理解这个概念，我们可以用一个非常经典的区分，也就是道跟术来帮助我们思考。这个对比，我认为是今天最关键的一张图。你看，现在有太多的人都在做一件事，叫做弃道求术。什么意思？就是说，他们放弃去探求根本的为什么，反而跑去追逐各种速成的怎么做的技巧。但你想想看，我们常说万变不离其宗，对吧？那个宗就是道，也就是我们的底层逻辑。只有真正掌握了道的人，才能够以不变应万变。这个比喻由一滴水，你可以看见整个大海，真的非常巧妙。它其实在说一个道理，当你把自己专业领域的那个底层逻辑真的给它研究透彻了，你就会很惊讶的发现，这些规律在别的领域好像也用得上。没错，知识和技能或许有分领域，但世界的本质和规律是相通的。到那个时候，你就等于是练成了一种跨领域洞察问题本质的超能力。好，第四部分，我们来看看所谓高手的思维模式。所以，一个真正掌握了底层逻辑的高手，他们的世界观跟我们一般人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呢？这句话很重要，这个世界不是黑与白的，而是灰色的。一个真正的高手，他的思维模型就像那个太极图一样，他心里非常清楚，很多事情根本就不是非黑即白，或非对即错这么简单。真实的世界其实是圆润的，甚至是混沌的、无常的。黑里面有白，白里面有黑，而且这两者随时都可能互相转化。
这种思维模式的转变，会完全体现在我们怎么去定义一些很关键的概念上。我们来看看，比方说，什么是沟通？高手会认为，沟通不是你一直说你想说的，而是你要能够用对方的思维方式去讲你的道理。那什么是理解呢？也不是一直捍卫自己的立场，而是试着从对方的角度，回过头来看看你自己的观点。甚至就连爱也是一样，爱不是把你认为好的东西硬塞给对方，而是去给予对方真正需要的。你看，这一切的核心，永远都是先去洞察对方，然后把你的价值跟对方的需求结合在一起。好，来到我们最后一个部分，真正的万能钥匙。讲了这么多，我们来看看这整套东西到底要怎么变成一个能够赋予你力量的强大工具。这句老话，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我相信大家都听过，说得太好了，直接给你一个答案，给你一个方法，就像是送你一条鱼，对吧？它能解决你一天的温饱，但接下来呢，你会开始依赖。很多人就是这样，懒得自己去思考，总想着能不能从外面找到一把现成的、什么都能开的万能钥匙。所以，请记住最关键的一点，底层逻辑它并不是一把能解开所有锁的万能钥匙，它不是，它更像是一个工具箱，让你能够打造出你自己专属的那一把又一把的钥匙。掌握它的真正目的，从来就不是为了找捷径，而是要培养你独立思考、适应变化、解决问题的内功。真正属于你的方法，终究还是要靠你自己去悟出来。最后，我们用庄子的这一句话来做个总结：安时而处顺，哀乐不能入也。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当你真正掌握了事物运作的根本规律，能够顺应那些必然的趋势，你就能用一种更省力、内心更平静的姿态去遨游在这个世界上。你再也不会被每一个新的潮流、每一个表面的变化搞得心烦意乱。而这条路，或许就是通往真正清晰与自由的道路。